大家好，今天来做一道菠菜炒饭，这也是我的招牌菜，希望你在吃到这道菠菜炒饭的时候也能想起一些开心的事情。食一次树等于封一次山，食一日树有百日丰。我是岐山素食大厨刘勇，很高兴在这里跟大家分享我的素食烹饪心得。好，这个菠菜炒饭我们准备了菠菜，还有一点甜豆，还有一点玉米和胡萝卜，准备了一点海鲜菇，就是让这个炒饭有海鲜的味道。这个玉米粒有的家人他不懂，他就一颗一颗掰，这样就很费劲了。我来教大家一个方法，就是要把这个玉米给摁住了，把刀放到这个玉米的缝隙里面去，把它挖一下，对，挖出一条槽出来先，然后呢就这样顺着这个玉米慢慢切，一边切一边滚动，你就很快就把一个非常完整的玉米粒给切出来了。然后我们再把这个红萝卜也切一切，把这个海鲜菇也切成小粒状。来，我们现在第一步烧一锅开水，把这个菠菜烫一烫，因为这个菠菜里面有很多草酸呢，烫一烫呢就比较好吃一点。我们旁边准备一锅清水，烫了之后把它马上过凉，它才会保持那个菠菜那个青绿色。好，来，我们把过凉后的这个菠菜把它稍微挤一下，不用挤得太干，就这样轻轻挤一下就可以了，把它放到这个料理机里面去。好，大家看一下啊，我们要的是菠菜泥，不是菠菜汁，尽量让它打稠一点。这个炒饭呢，一定要把锅烧热，烧热再放油，那个饭才会香。好，我们先把这个料先炒香先，先把这个红萝卜跟这个海鲜菇先煸炒了。这个海鲜菇也是让它煸炒一下，它那个里面那个菇那个有点像海鲜那个味道才会飘出来，那样炒饭才会香。好，把这两个煸香之后呢，我们再把其余的那些青豆啊跟这个玉米粒啊也放下去，也一起煸炒一下，就炒个两三分钟，把这个玉米粒跟青豆炒熟之后，就把这个菠菜放一半下去，不要放完哦，放一半。好，然后把我们这个提前煮好这个米饭放下去，这个米饭尽量要煮硬一点点，把它煮好之后就稍微放凉一下，把那个水汽让它吹走一点就更好炒，它就会颗粒分明。好，放点松茸先啊，不用太多，一点点就很鲜。然后呢我们再来一点点盐，不要很多，就一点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把剩下的菠菜泥把它倒下去。这个菠菜泥为什么要分两次放呢？分两次放它就会更翠绿，它就不会那么容易炒得变成黄黄的，就不好看了，所以分两次放比较好一点。哇，你看这一锅满满都是料，满满都是绿油油的，一看就很健康。你可以了，可以关火。哎呀，放点松子上去，档次就提高很多了，香味提高很多。哎，看到这一盘满满的绿色，真的很开心。放了点松子确实不一样，你在嚼的时候那个松子的油香味拌着那个米饭，它会特别香。其实我也很久没有做这道菜了，我也非常想念它的味道，因为在当初我第一次吃这道菜的时候，我遇到了很开心的事情，遇到了想见的人，那个记忆真的非常美好。现在再吃到这道菜，又把那个美好的回忆给勾引出来。
好簡單嘅。